30章、31章、32章、33章，这也太粗了。你看咱家这个饼啊，外焦里软啊。七宝的一张，七宝的一张，这个老潼关的千层饼呢，今天呢，老弟就卖七宝的一张。我知道我这个视频一旦发出，就会得罪很多同行。同行呢，你爱咋说咋说，我卖的心安理得。哥姐们啊，就咱家这个老潼关的千层饼，谁是花26.9买的33张，那您可能是买贵了啊。咱看下后台没发货的话，咱赶紧退了吧。您看一下老弟这个链接都给你卷到什么价格了？厂家呢是26.9啊，给咱发33张。另外呢，老弟为了回馈新老粉丝对老弟的支持，咱直接挂一张3块钱的优惠券啊。咱哥姐姐点开下方链接领券去下单，直接是23.9啊，给咱发33张老潼关千层饼。咱家这款老潼关的千层饼呢，全程都是冷链运输的，收到货呢直接冷冻保存就可以，吃之前呢也不需要解冻啊，咱直接用电饼铛或者平底锅啊，刷点油直接煎就可以了。煎好之后呢，它是外酥里嫩的，千层的啊，真的嘎嘎好吃。咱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啊，往里边加点肉，加点胡萝卜丝，加点生菜，加点土豆丝啊，怎么搭配呢都是嘎嘎好吃。平常呢咱想吃肉夹馍也不用去外面啊买那7-8块钱一个的肉夹馍了，现在老弟这呢直接给您划算到7毛多一个啊，真的太合适了。而且呢咱家这款千层饼啊，它是带这种隔层的，咱收到货之后呢直接冷冻保存就可以，它这个隔层呢就是防止它啊粘连在一起。关键呢今天这价格也是便宜到姥姥家了，厂家26.9给咱发33张。另外呢，老弟为了回馈新老粉丝对老弟的支持，咱直接挂了一张3块钱的优惠券啊，咱哥姐姐一定记得领券去下单，直接是23.9啊，给咱发33张老潼关千层饼。厂家控价之后呢，老弟这个优惠券随时关闭，趁着这活动咱赶紧去楼单，点开下方链接看一下老弟的券还有没有，如果是23.9啊，给咱发33张的话，咱赶紧去安排。